2016岁次丙申，中原祭祖大典典礼开始。古出言，古在也。古三爷，执事者各司其事。
监理官就位。请监理官就裴济官就位，请主祭官就位，请主祭官一冠席所，冠席。进京，请主祭官就起飞，鸣炮，
인선乐奏弦和之曲。全体行三鞠躬礼，一鞠躬，一鞠躬，再鞠。Thank you.
诸位请坐。敬庄，乐奏弦和之曲。乐曲，上香，乐奏宁和之曲。
行出献礼，越奏宁河之曲。请主祭官行出献礼，依旧遵守酒尊身祝酒，请主祭官以身为前，殿伯献爵，献爵，请主祭官以上案前，越职全体肃立，读祝声，恭读祭祖文。祭祖文。
时为公元2016年岁次丙申中元时节，娑婆世界依视天下，南瞻部洲人道子孙众等齐聚台北，备诸真修，洁净坛场，端肃身心，恭敬致祭中华民族万姓祖先，即世界各族万姓先祖，叩诚敬禀曰：唯吾先祖降生兰州，红方草创，蓝缕碧露，艰辛备尝，繁衍子嗣，崇敬自然，孕育万物，积累教训，建成文明，去无存经，流传千古，五伦四道出自天性，谨守遵行，亲族和睦，五常四德，仁义礼智，信为基础，移风易俗，士为士纲，持国之方，八德是福，邦国永固，善因善果，恶因恶报，天网恢恢，报应迅速，宗教奠基，文化乃盟，培元固本，消弭冲突，圣贤教育，熟人君子，重在扎根，胎教最初，绝乎现代，道德沦丧，邪风净慈，心灵痛苦，阳气宗教，人心彷徨，汝意侵蚀，心惊目促，世界动乱，阴心感召，自然灾害，忧心染污，毁灭战争，一触即发，濒临灭绝，哀哉可怖，体然猛醒，衔埃勒马，回头是岸，认祖归宗，缅怀祖德，追思弘扬，伦常圣教，力行弘护，因国教育，端正人心，宗教团结，互学互助，由心做起，树立榜样，和谐示范，世人觉悟，消弭灾难，化解冲突，世界安定，太平永驻，饮水思源，报本繁实，祖德必应，唯一维护，永建必成，长照宏图，前进志计，福为上祥。全体行三鞠躬礼，一鞠躬，一鞠躬。再鞠躬，再鞠躬。三鞠躬，三鞠躬。诸位请坐。
行雅献礼。愿奏安和之曲。行中谢。
越奏景和之曲。请主机关依旧遵说，九尊神祝酒，请主祭官心中献礼，一生为前，献爵，献爵。引福受众，请主祭官引福受作礼，一香案前。饮福酒，饮福酒，受福座，受福座，
鞠躬，一鞠躬。再鞠躬，再鞠躬。三鞠躬，三鞠躬。请主祭官保卫，赐庄，越奏贤和之曲。月值
越奏弦和之曲。全体行三鞠躬礼，一鞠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躬，三鞠躬，诸位请坐，捧祝伯意料所，乐奏弦和之曲。光
说忘了父为直何飞侧班
李成